这个戒律持得很好，好像每一条都做到了，都没有犯了，心不清净，有没有？没有。戒律清净啊，我见过几个，持戒很严。可是功高我慢，瞧不起别人。认为什么呢？他戒律很清净，你看别人都没持戒，都不如他，起功高我慢的心，错了。形式上这个戒律，在四项上讲，因戒得定。持戒的目的是什么？持戒目的是得定。你功高我慢，你得不到定啊！你心不清净啊！修定是为什么？修定是开智慧啊，定生慧也啊，智慧没有开，那个定就白修了。戒持了，得不到定啊！这个戒没有效果所以一定要知道，我修这门东西目的何在？持戒是得清净心，清净心就是定清净心在我们这个经题上，是为了得平等心。平等比清净更难。平等心得到了，就能开智慧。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所以我们看这个经上这个三个修行的标准。清净心是阿罗汉，辟支佛。平等心是菩萨，觉是诸佛如来。总的原则，总的纲领，那就是放下。这不放下不行修行，无论修哪个法门，修得再好，稍稍有一点傲慢就完了。为什么呢？他修行所得的是烦恼，他不是三昧三昧是清净心，他不是三昧，他不是智慧他生烦恼了自以为很高了，高人一等，别人都不如我傲慢心生起来这个错了。这种修行方法呢，那就是今天所讲的，他搞的是佛学，他不是学佛。学得不错，也能讲得天花乱坠，甚至于著作等身，烦恼习气一点都没改，这是佛学。学佛的人跟这个不一样。学佛也是要转烦恼为菩提。你怎么转不过来呢？放下就转过来。